大家好，我们接着往下录。上次我们汉娜打到第5关，好像已经接了3个币了，是吧？接了3个币还是接了4个币？是3个币吧？现在我们来到第6关。第6关前段这个场景有2组那个第1关的那个 BOSS 对吧？后面这边是精英怪，所以这个场景应该是第6关的一个难点吧。你看我出个拳他都能打到我，真他妈的见鬼了！感觉有2个兵在一堆，我都不怎么敢打。我2个站一起的话，铁定会挨打。这一招还挺好用的，对吧？嘿嘿，把那个露出来了。又没有撑住，反正这里又可以吃个血了吧？我们走到上面这个恐龙头这里啊，安全区，安全区还是被打了一下。看样子这个地方也不是绝对安全。我还不如下来嘞。我感觉这个怪智能的很呀，你躲着它，它都不会出来；你一走开，它就跳出来。
这些小兵一个一个这么精的吗？他就是站在那里不动，也不在你前面的，他就想绕你的后。第二形态，我们把它躲在里面打死。没办法了，来个雪杀。这一关打的还可以是吧？打 BOSS 的时候没死。第7关2个坏人的话，就是汉娜的噩梦了。我感觉我又要死了，在第7关应该会损失惨重了。哦，换枪了，我操！看到了没反应过来，看到了也没反应过来啊！现在毕竟挺久没玩了，没那么快的反应。
看着给的还不错，给了好几个那个小血是吧？给了咖啡，给了这个穿牛仔的小兵，最厉害的一个就是跑起来踢你一脚。这个拿步枪的小兵最厉害的就是应该放枪了，还有一个就是在地上打滚用枪打你。这边应该就3个血啊，都打出来了。我操！这个跑跑梯真的是实在是太不好用了。这里我估计要个2、3条命才能过去。吃那个血又能放2发。终于死了一个了。死了3条命在这里啊，还行。
每次在第8关开头这里我都有打不好。吐个不停在那里。这个小步兵跳起来那一脚，判定还挺高的。看他拿刀，就拿这个飞刀啊，捅的那个速度啊，真的是飞快，而且伤害也很高。没打个 M16出来。放血他也没放出来，把枪也给弄丢了，呀，怎么一下子出来2个了？这下没打好，跑得太前了，把第2组也引出来了。
终于见最后大 boss 了。这个又没有机枪，打那个最后的双头恐龙不好打。这玩意倒好打，上下轴把它给控死就好了，控好距离。我靠，他会瞬移啊，一下子就上去了。这个家伙也挺阴险的。这里我估计又得死个2条命。一口就被他叼过去了。这也是一条奇怪的恐龙啊，它不靠嘴巴咬你，它靠前面2个爪子来抓你。还好的是这一关没有什么小兵，所以这个难度就降低了很多了吧。这一关要是出很多小兵的话，带着这个 boss 的话，那就打起来真的是有点费劲的。这个 boss 放 AB 打他，他都不会眩晕的，没有这种眩晕效果，可能这样慢慢的磨死他了。这个残血能不能过关呀？再来个2倍踢，这个残血过关了。这个水平发挥的还行啊。小伙伴们，那我们这个恐龙快打系列的4个角色通关，我们视频就做完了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喜欢的小伙伴们可以点个赞和关注一下，好，谢谢大家。